你的眼睛杀人又放火，你什么都不必说，别风轻扰我。音质效果好 ，U 盘可以用吗？可以的。你看我现在不用了，我就长按它，长按就可以了，不用长按点。打开机的时候长按，然后关的时候点一下。看，对，话筒的话是送给大家的，送2个嘛，送2个。看一下音箱，明天还卖吗？明天不卖了，这个音箱只上一次，只上一次啊。对，还有几单啊，家人们。还有几单能看歌词吗？这是音箱，阿姨，这个不是电视。我现在分享的是音箱，音箱知道吗？不是电视。看看黑色的，我没有买黑色的，我买的是这个粉色的。然后这一款的话，它是不是普通的音箱？它是一个大品牌，大家应该都听说过，纽曼大家听说过吧？专做音箱的，音质效果很好。你可以不 K 歌，买音箱不是说 K 歌，也可以拿来听歌。是因为我刚好喜欢唱歌，它现在升级了，还可以唱歌，知道吧？其实的话，它这个音箱是拿来听歌的，知道吧？听歌效果非常的好。这纽曼的哪个型号？是 M18的音箱，纽曼 M18。它不仅仅是一款音箱，还有2个麦克风送给大家，不仅仅是可以唱歌，然后还可以像 KTV 一样2个人、双人一起唱啊。可以连接蓝牙吗？可以呀，我就是连接的蓝牙，连的蓝牙直接给大家唱的。然后这一个音箱的话，你买回家，因为马上不是要过年了吗？没有混响，有的你直接调一下这个地方，下面就是可以调切换模式、唱歌模式，还有就是这儿有个音箱，你自己听哪个声音好听，你就用哪个就可以了。有说明书，非常非常的简单，教一遍呀。教一遍怎么连接吗？好的，我再教一遍怎么去连接啊，家人们。就是这个音箱的话，因为马上大家也要过年了，家家户户都可以备上一套音箱。然后的话，这个蓝牙小音箱，而且又是无线的。我现在有线是因为我在充电，我天天唱歌，电被我唱完了。你充一次电，你就不用，你就拔了。你看现在我没有线呀。没有线，我给大家再连一次啊！我给家人们再连一次。蓝牙已断开，看到？怎么去连接啊？来，我再只教这一遍了哟。这儿有个看到啊，圆的钮，长按，关机。好了，它就关机了。开机，蓝牙模式。这个时候你就听到它说蓝牙模式了，对不对？这时候你就打开你手机的蓝牙。蓝牙你就去找它的名字，看到没有？有个 M18，这个就是它。点一下，蓝牙已连接，它就连接了。连接了之后，你手机放什么声音，就通过它全部放出来了。体积多大？体积就这么大。然后的话，你可以拿来户外跳广场舞呀，和散步呀。这个时候你的手机放什么音乐，它都会通过这儿出来。看啊，我给你讲，就是这么简单。你们想连接电视可以的，还可以连接电视、电脑。今年太有耐心了，没事啊，大家能够回答大家的问题，我都会去回答的啊。你充一次电，充一次电就可以用个6到8个小时，充满了之后啊。只要你平安的们就知足，这世间有一种守护，它的名字叫当下奔赴。想放什么音乐就放什么音乐，家里聚会、宝宝那些，放假过年都可以啊。再亲你一次，好的，来，
清理一波库存就直接挂在这儿了，已经3、2、1，已经挂在上面了哟。他还送2个话筒，话筒可以充电呀。它充音箱这个线就可以充话筒。没电的时候就充，里面有充电线。从哪里充电啊？这儿有个，你直接给它搬开，看到没有？可以连 U 盘、连电视机，连什么都可以连。充电就是这儿。不充的时候，充满了，充个3、4个小时，你就可以用个6、8个小时。不充电的时候就给它这样扣上。我买的是粉色啊，右下角小黄车还有清理出来了。其他往上168那个，我敢保证你看的肯定啊不是纽曼的 M18， 你看的是普通品牌的。我这个是纽曼的，你们可以去查啊，家人们，看到纽曼的，纽曼看到没有？仔细，这个是一个音箱大品牌，专做音箱，做了好多年了，做了几10年了。然后的话，他们原价是799，在我们直播间就是没有任何其他地方比我们直播间的价格都还要低，相当于在整个地方我们直播间的这个价格，它是给的是特别低的啊。对，纽曼正品，你们到时候你们可以去查。收到你们可以去拿去验的啊，拿去问纽曼的啊。M18看到没有？有便宜的音箱，还有，哎呦，音箱还有10多块钱的呢。那种品质不好的，我分10多块钱的那种，就是街上那种处理的音箱10多块钱那种，那种音质不好呀，对不对？我就分享的是品质大家都很知名的品牌。K 歌可以吗？可以的，可以 K 歌的。直播间唱怎么操作？直播间唱，我现在就是这个样子唱的。我手里拿的是粉色的，家人们，我拿的是粉色的哟。对，还有不多啦，剩下的库存，直播间的姐姐和阿姨们，你们自己抢。其实你可以拿来听歌，不一定拿来唱歌。蓝牙已断开，我可以，也可以，你可以拿来听歌，边听歌也可以边唱，也可以不唱。蓝牙已连接，对，不多了哟。你发的内衣质量很好，谢谢这个过往云烟，谢谢阿姨，谢谢大家的信任啊。不连蓝牙唱歌吧？你不连蓝牙，你买来干嘛呢？阿姨，你买来肯定要用呀，如果你不用，你就不能买，太浪费了。这个的话，它的音质效果是很好的，看到吗？听到没有？它的伴奏听起来都很舒服。想听后来可以的，我就这样纯的给直播间姐姐和阿姨们听它的这个音质效果，听到没有？好舒服，真的听起来很舒服哎。下单了，对，有运费险的，我看是基础运费险还是什么。因为一般普通的音箱都是它没有售后呀，而且没有售后保障。像这种大品牌的纽曼的话，这种大品牌你买它，这个188，你买的纽曼的这个音箱还是很划算的，而且又有售后，你们可以随时都联系他们的后台客服这些。纽曼的这个后面它有防伪码的，你们到时候可以扫一下。一般的音箱那种几10块钱，那音质可能没有它的好。广场舞要用 U 盘，可以的，可以用 U 盘，这儿可以连接广场舞。你说的是不是这个接口？直接插进去就可以了。
声音大吗？你手机调多大，它就多大。手机上可以控制，这上面也可以调，这上面也可以放。比如说你们也可以下一首上一首都可以的。你们喜欢可以拿来跳广场舞呀。安河桥，行。连电视也是没问题的啊，家人们。黑色的我没买，如果你们喜欢黑色的，可以去买黑色的。我的是粉色的。后来呀，好，我找一下后来的伴奏。后来，我找一下后来的伴奏。很久没有有宝宝了之后，很久都没有唱过歌了。伴奏都找了，来吧。你听他的伴奏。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，可惜你早已远去，消失在人海。这就是我只听伴奏，话筒怎么使用？来，因为你这个不能太近的啊。长按，现在就有话筒了，听到没？来吧，那我就用话筒给大家唱后来吧。长按就可以了，大家长按就可以了。
久都没有唱过歌了。对，你们喜欢这个音箱，因为前两天不是我们经常在家 K 歌吗？然后你们喜欢的话，你们就拿一个回去吧。确实比你在他们的旗舰店买的都要便宜，都要划算。这个不是普通的音箱，它是纽曼大品牌，所以大家都有保障。而且它的那个你们收到货，它的那个礼盒上是有一个防伪码的。然后直播间的姐姐和阿姨们，你们不是马上要过年了吗？过年的话，你们也可以拿一个音箱回去，然后今天在直播间拍的，还送大家2个话筒、麦克风，然后你们在家聚会呀、K 歌呀、PK 一下呀，出去跳广场舞的时候呀，你们也可以带上它，跳广场舞，它音质也是很好的，听歌也是很不错，车上家里你哪里都可以用。去野外搞个野村游呀，这些都是没问题的啊！明天就给大家发货，现在拍到的都是明天给大家发。要粘蓝牙吗？就很简单，就是我刚刚教的给，对，这几单拍完了就没有了，就没有了。怎么用呀？哎呀，我都教了，我再教一下大家吧，没事儿，粉色不让脏，不会脏呀，我买的就是粉色的家人。你们喜欢黑色可以买黑色，直播间姐姐阿姨们不一定像我一样买个粉色，我是因为比较喜欢，可能。我想买一个跳广场舞没问题呀，过年也是没问题。过年拿来 K 歌，家里来客人了，也可以拿来大家 PK 一下，对不对？大家 PK 一下，这个样子啊，直播间的姐姐和阿姨们，还有3单啊，这3单拍完了，我就下车了。然后我给直播间姐姐和阿姨们说一下。说一下这个怎么去粘，好不好？因为我教了很多遍了，但是没关系。我虽然我教了很多遍，大家其实很简单的，你们就认真的学，就很简单，就一下子就会了。来，看到直播间姐姐和阿姨们，你们收到音箱之后，对不对？看到长按关机，这是关机的状态。怎么连接？长按。开机蓝牙模式，开机蓝牙模式，你听到他说话了，对不对？